同学们，下午好！又到了我们非常开心的这个公开课，欢迎大家，欢迎各位同学。新同学对郑老师可能不是很了解啊，在这里给大家做一个自我介绍。那么郑老师是来自浙江卫视《我爱记歌词》这个栏目的音乐总监啊，同时呢也是在杭州的各大音乐院校担当这个音乐的教授，教授古典钢琴和钢琴即兴伴奏。现在呢是我们乐唱族的金牌讲师，非常开心啊！今天呢我们在这个乐唱族这个平台跟大家一起分享音乐，分享钢琴即兴演奏。今天呢，我们这节课要让大家掌握左手的加花技巧。我们知道钢琴演奏呢是双手来演奏，对不对？左手呢主要是起到一个伴奏的效果。那今天我们要学呢是左手除了可以伴奏，还可以加花，那么让你的音乐更加有这个澎湃的音响效果，好吗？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曲子。今天的曲子啊，这首曲子呢，相信大家都非常熟悉，就是《我的中国心》。那首先呢，老师给大家弹一下这个曲子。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要学的曲子啊。首先呢，我们来看这个右手的谱子。这个谱子呢，分为2行。我们的钢琴谱分为2行啊，同学们。最上面这行是右手演奏的，2行我们要清楚这个谱子，好吗？这个是右手演奏的啊，我们先要知道这个谱子。这个是右手演奏的，这个是下面的是左手演奏的，2行谱。好，我们先看上面右手的这个谱子，同学们啊，右手的这个谱子，我们先找第一个音符，黑色的，我们看到有黑色的和红色的数字，黑色的数字就是我们的音符，要在琴键上把它找出来，红色的数字就是刚刚我们前面学的指法，从大拇指开始到这个小指，1、2、3、4、5个手指，所以我们先看第一个音符拉，看到了吗？拉这个音符上边有个点儿，上边有个点的音符是在哪个音区？同学们，上边有个点的音符是在哪个音区？第一个音符拉上边有个点，那么上边有个点的这个音符是在哪个音区？是在低音区还是中音区还是高音区？来，先告诉老师，好吗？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拉上边有一个红色的3，红色的3就是指法，
3就是右手的3指，来弹高音区的拉，对，高音区的拉哈。然后呢，这样我们就能够识别谱子上的每一个音符和指法了。那么拉上面是3，那么就是高音区的拉。然后呢，这个嗦这个哆，大家看一下这个哆。这个哆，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哆啊，这个哆上边有2个点，我们刚刚说了2个点是在高音区的更高的地方，右边是在背高音区，所以这个背高音区是上面2个点在这儿，然后上边写着一个红色的5，就是告诉我们用右手的5指来弹。右手的5指来弹哆，对吧？然后继续这4个音符，拉嗦咪瑞都是在高音区，看到了吗，同学们？拉嗦咪瑞。那么这个拉嗦咪瑞指法上面我们看一看红色的指法，红色的指法啊，拉嗦咪瑞，拉是3指，嗦是2指。咪是1指，瑞是3指，合起来就是拉嗦咪瑞。来，同学们跟着老师来一起练一练啊！课上争取就把它学会，好不好？课上争取就把它学会啊！所以呢，这第一小节，这6个音符我们合起来是什么？拉哆拉嗦咪瑞。拉哆拉嗦咪瑞，是不是？听懂了吗，同学们？听懂了给老师 Q 个6，听懂的同学给老师 Q 个6啊。所以刚刚这个小节是通过这个小节让大家去学会前面我们讲的简谱以及指法的运用。所以大家如果学会了，那么我们就从第一小节开始啊，这个才是第一小节。第一小节旋律大家应该非常熟悉啊，这个是右手，这个是左手。右手是拉咪瑞咪哆西拉。先看音符，黑色的拉在这儿，第一个，对吧？然后呢，后面这个咪上边有个点儿，上面有个点就是在高音区。然后继续 re 高音区，继续 mi 高音区，继续哆高音区，然后呢，这个西是中音区，拉是中音区，合起来拉咪瑞咪哆西拉，合起来加上这个指法，我们来看一下，拉是1指，咪是5指。瑞是4指，咪是5指，哆是3指，西是2指，拉是1指，所以合起来就是拉咪瑞咪哆西拉，看到了吗？拉咪瑞咪哆西拉，这样的一个形式。听懂的同学给老师 Q 个6啊！所以右手加上指法就是拉咪瑞咪哆西拉，1指弹拉，5指弹咪，4指弹瑞，5指弹咪，3指弹哆，2指弹西，1指弹拉，合起来拉咪瑞咪哆西拉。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左手的音符啊，看到了吗？这个就是下面这个就是左手的音符，左手这个就是加花啊。首先给大家弹一下，这个音符是
低音区的拉嗦拉，指法2指弹拉，3指弹嗦，2指弹拉，合起来拉嗦拉，它就起到了一个加花的效果。如果是没有左手这个拉嗦拉，那么右手听上去就会比较单调，就变成这个是没有加花的效果。那么左手我们把加花加进去，是不是有一个左右手呼应的一种感觉呢？对吧？这个就是加花的一个效果啊，能够起到双手的一个承上启下呼应的作用。好，我们来继续看第2行。第2行的这个音符啊，我们看一下，先看右手，咪拉嗦咪瑞哆瑞咪，先看这组啊，这几个音符都是在高音区，大家看到了吗？音符上边都有一个点儿，咪拉嗦咪瑞哆瑞咪，都是在这个高音区，看到了吧？所以呢，我们把音符找出来之后，来看上边的这个红色的指法，这个红色的指法，我们对应的找到每一个音符。第一个音符咪用3指，第2个音符拉用5指，第3个音符嗦用4指，继续3指咪，2指瑞，1指哆，2指瑞，3指咪。来跟上老师的这个步伐来演奏一下啊，这一段。咪拉嗦咪瑞哆瑞咪，咪拉嗦咪瑞哆瑞咪，清楚了吗？这个是第2句的右手的演奏啊。第2句右手演奏的部分，好吗？第2句啊，好，右手演奏完之后，你看又是左手这个加花的方式，左手加花的这个叫什么？低音区的咪瑞咪，2指弹咪，3指弹瑞，2指弹咪。所以呢，你看这句又是连起来，2只手的呼应，咪拉嗦咪瑞哆瑞咪，左手加花，是不是很好听啊？合起来，你看。加花的效果，左右手起到一个呼应的效果。你看右手咪拉嗦咪瑞哆瑞咪，能理解吗，同学们？理解的话，给老师 Q 2个字，理解。然后我们来看下一句，下一句是咪嗦开始，对不对？1、2指咪嗦。咪嗦拉哆拉嗦咪瑞，这句我们刚刚前面讲过的，是不是？刚刚前面是不是讲过？咪嗦拉哆拉嗦咪瑞，注意这里这个咪到瑞，指法是1指到3指跨过去，对吧？1指到跨过去，然后哆瑞咪。好，哆哆瑞咪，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指法：2指、2指、3指、4指，2指哆瑞咪，哆瑞咪，然后这句连起来，拉哆拉嗦咪瑞哆哆瑞咪。双手合起来啊，双手合起来。
拉哆拉嗦咪瑞哆哆瑞咪，注意这个咪到瑞是用1指到3指的一个跨指，咪瑞哆哆瑞咪，拉哆拉嗦咪瑞哆哆瑞咪，大家有没有理解？拉哆拉嗦咪瑞哆哆瑞咪。好，我们再来看最后一句啊，最后一句瑞咪西拉嗦，瑞咪，瑞是高音区的瑞，在这儿，对不对？记不住啊。没有别的音啊，这句没有别的音，没关系啊，同学们，你只要这节课理解就可以了。我们这个公开课也是可以反复观看的，也是可以回看的啊。我们课上你把它听懂，好吗？课上把它听懂，然后呢，待会儿可以再去重新的回看我们的课程，再来跟着老师的这个演奏来练习一遍，好吗？好，第3句是拉哆拉嗦咪瑞哆哆瑞咪。第3句弹完之后，我们看最后一句啊，瑞咪西拉嗦拉，瑞高音区的瑞用的是4指，对不对？然后呢，咪是用高音区的5指，高音区的咪5指，然后西拉嗦用的是321指，拉是2指，看到吗？西拉嗦拉，看到了吧？所以呢，来同学们啊，老师讲的慢一点，我把这一句带着大家来弹一弹啊，这个是右手。下面的是左手，好，这一句我再慢一点，带着大家来弹一下这句。第一个音符是 re， 对不对？高音区的 re 在这儿，然后呢，上边写着一个红色的数字4，那么用的是发。用的是4指啊，弹 re。然后呢，第2个音符是高音区的咪，在这里，高音区的咪在这里啊。同学们，如果你们是有键盘或者是有电子琴啊，这个都可以参加老师的课程，因为我们这个课程呢是键盘类的乐器都可以来参加的课程啊。为什么呢？因为键盘类的乐器，只要你的琴的排列方式跟老师这个是一样的啊，2个黑键、3个黑键、2个黑键、3个黑键，这样的排列方式的乐器都叫做键盘类乐器。那么键盘类乐器里面有什么呢？有这个电子琴、电钢琴啊、钢琴、三角钢琴、手卷钢琴，都属于键盘类乐器。那么键盘类乐器你们都可以来参加今天的课程。好，因为它的基本的排列方式和演奏的基本理论都是差不多的。来，我们继续看第3个音符是西。第3个音符是西，西这个琴键在哪里？中音区在这儿，西。然后西上面写了一个3指啊，3指，看到吗？3指，所以说3指弹中音区的西，然后继续往后面，2指弹中音区的拉，然后1指弹中音区的嗦，合起来就是西拉嗦，西拉嗦，3、2、1，最后。这个拉，最后这个拉是2指来演奏，那么合起来，这句合起来，瑞咪西拉嗦，瑞是4指，4指哈，咪是5指，西是3指，拉是2指，嗦是1指，连起来，瑞咪西拉嗦。拉2、3，好，这个是右手的部分。
那么右手弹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左手的部分。左手还有个加花，看到了吗？还有个加花啊，这加花是什么？也是拉嗦拉低音区，音符下边有个点儿，那么就是在这个低音区，在这儿，音符是拉嗦拉，然后呢，指法2指弹拉，3指弹嗦，合起来拉嗦拉，合起来拉嗦拉，好吗？这个呢又是一个左手的加花，双手合起来，这个下面这句，我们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啊，双手合起来它的效果就是瑞咪瑞咪西拉嗦拉，左手，这个就是一个加花的效果，合起来瑞咪西拉嗦拉。我们来听一下效果。这个是老师演奏的复杂的版本啊，同学们，你们现在刚刚入门，所以我们先演奏这个基础的版本，单音的基本，单音的这个版本，瑞咪西拉嗦拉，左手拉嗦拉。等你们跟着郑老师学习一段时间之后，包括今天其实也有很多的这个老学员，他们能够用即兴演奏的方法做一些改编，让这个旋律听上去更加的这个丰满，那么就可以弹成这样的效果。这样的效果，瑞咪西拉嗦拉，这个是加了右手的和弦8度，左手的伴奏，然后加上左手的8度，一个即兴改编的技巧。但是呢，今天呢，因为很多同学，大部分同学都是零基础啊，所以呢，我们只要课上先听懂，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音符弹对就可以了啊。老师给大家完整的按照谱子给你们演奏一下，按照谱子要求给大家演奏一下啊。来，大家先可以跟着老师听一听啊。好，这个就是我们谱子上的内容。如果呢，大家想继续跟着小雨老师学，那么就可以把这个曲子弹得更加好听。比如说这样。是不是很好听？所以呢，今天你们学的是一个最基础的知识哈。大家如果已经理解了，给老师 Q 2个字理解，好吧？大家如果已经理解了，给老师 Q 2个字理解。所以对于第一次参加郑老师课程的同学，你今天课上只要理解了，那么我们今天这个公开课也是可以回看的啊。你等一下回去这个慢慢看就可以了，跟着这个老师讲的内容去练习。而且呢，我们回看的时候，你可以把这个播放的速度可以放慢1倍来观看。然后呢，那么有些同学呢说，老师，我希望这个把这个曲子弹得更好听啊，能够学到更多的演奏的技巧，那怎么办呢？你们就可以继续来参加郑老师的这个后面的正式的课程啊。正式的课程是在我们公开课免费的公开课结束之后的一套8节课的正课内容。那么在正课内容里面，你们将学到更加系统化的演奏方法。今天呢，是让大家体验一下钢琴演奏的乐趣。其实你们发现弹钢琴并没有你们想象的那么难，对不对？今天同学是不是都已经学会了？
学会的同学给老师打2个字，学会，好吧？学会的同学给老师打2个字啊，学会。那么有同学会说，老师，那么怎么样才能够真正学会弹钢琴呢？老师呢给大家讲解一下，郑老师教了这么多年的一个钢琴教学的课程体系总结啊。那么学钢琴呢，郑老师呢教了几十年的钢琴，把钢琴学习归类为3大体系啊，3个步骤。第一个步骤就是我们今天这套正课的内容是入门基本功啊，入门基本功。所以呢，想要这个把基本功好好打一打，把这个钢琴学习的系统化知识好好学一遍的同学，一定要来参加我们这个钢琴入门基本功的这套课程。这套课程呢，一共分为4个部分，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部分呢，教大家这个乐理知识啊。为什么要学习乐理知识呢？因为我们任何的实践演奏都是源自于基础理论，就像盖大楼一样啊，你这个大楼如果没有地基的话，是不是很容易坍塌呢？所以我们这个乐理知识啊，就像这个钢琴演奏里面的基础知识啊，地基非常重要，这是第一个内容。那第二个内容呢，这套入门基本功将带大家学习手指的基本功训练。我们知道在弹钢琴的过程中，很多我们中老年的朋友都说，老师，我这个手指非常僵硬，双手配合不了，你怎么解决呢？就是因为你的手指没有经过系统的训练啊，所以呢，我们需要通过这个高抬指的基本功训练来放松你的手指，让大家活动筋骨，来缓解你这个手臂的僵硬。将通过基本功练习，让大家的手指得到训练，这是这套课程的第2个部分。然后呢，手指训练和基本乐理知道之后，那么就最关键的就是我们要开始演奏曲子了，对不对？曲子都是挑大家非常熟悉的曲子，比如说这个我和你奥运会的主题歌，也都是最容易入门的。好，然后第4个部分呢，我们这套课程还有完整的示范。同学们，很多同学说自己课上学会了，但是课后不知道怎么练，所以每一首曲子老师都将给大家录制这个完整的示范。所以这4个部分将为大家学习钢琴打好最重要的基本功，好吗？这个是基本功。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4个部分一共包含8节课，啊。这8节课具体有哪些内容？第1节课将带大家学习我和你这首曲子，刚刚已经给大家演奏过了啊。好，然后呢，第2节课将带大家学习和弦的编配。那么有同学说，老师啊，这个课那么丰富，怎么参加呢？那么我们助理老师把这个课程的报名方式啊发上来，链接发上来。今天我们这个课程啊，这个是一个国庆节之后的特惠价格，只用149。今天的课程只要149啊。助理老师把这个购买链接发到这个屏幕上，好吗？想报课的同学
现在可以点击进行参加报名了。那么这个课程呢也是一样，除了价格非常优惠啊，今天直播间只用149，原价是这个319，今天是我们国庆特惠，只用149，所以呢非常实惠啊。除了这个优惠价格之外，也是一样，这个课程是可以反复收听的，永久有效，是可以跟今天的公开课一样，你是可以反复试听的，好吗？可以反复试听的，所以同学们不用担心没时间来上课啊。有些同学说，哎呀，老师，这个上课的时间是几点钟？上课的时间是每周三晚上7点钟，每周三晚上7点钟，这个课程，好吗？如果是你周三晚上没时间，我们周四、周五、周六啊有空再来看都可以啊，只要你今天购买了都可以。然后呢，我们刚刚说了，只要购买了就可以永久回看，并且呢，我们这个线上课程跟线下课程是一样的，有一个班级啊，有一个班级，每个班级里面呢都有班主任老师啊，班主任老师呢会帮大家解决这个上课的一些问题，然后呢通知大家来上课，并且呢收大家作业啊。我们这个线上的课程跟线下一样，大家课后要去这个练习作业啊，每节课老师都会教大家作业，然后有作业呢可以直接询问我们的班主任老师啊，或者是我们的这个助理老师都可以，好不好？同时呢，有个好消息要送给大家，今天呢，我们除了有这个优惠的价格，还会送给大家一套电子琴按钮课程。有些同学用的是电子琴，就比如说老师今天用的这台也是电钢琴啊。电子琴和电钢琴它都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功能，就是它可以选择不同的音色来演奏同一首曲子。那么比如说老师今天这个曲子现在用的是钢琴的音色，如果是用电钢琴的音色啊，按一个电钢琴的音色，按一个按钮，就变成这样的声音了。然后我们还可以换一个这个小提琴的声音，这个都是电子琴或者电钢琴它的上面的一些按钮的功能啊。这个按钮功能里面还包括这个带节奏的，你看加了节奏之后，你们如果是电子琴的话，加了节奏也会非常的好听啊。看是不是这些电子琴的按钮怎么操作，也将是同学们你们今天购买这套课程将会免费的送给大家，好不好？大家是不是觉得今天的这个优惠价格非常这个价格非常有力度，对吧？所以说我们这个线上的课程啊，同学们，我们这个线上课程也是我们乐唱组的做的一个钢琴普及教学工作啊。其实呢，成本也是不低的，利润也是非常薄的啊。最主要就是希望通过这个线上的平台，让大家全国的朋友们能够通过非常实惠的价格学习到自己喜欢的一件乐器。因为呢，老师也知道很多我们中老年朋友在这个年轻的时候啊，没有时间去学习钢琴，对不对？因为要带孩子，因为要这个带孙子孙女，然后呢也要这个现在要带孙子孙女啊，年轻的时候要带自己的孩子，然后呢还要工作，所以与曾经的音乐梦想没有时间去完成。那现在呢退休了，或者是工作没有那么忙了，所以呢可以实现自己年轻时候的一个梦想，好吧？虽然有时候也是带孩子啊，带外孙这个外孙女，但是呢我们自己去学习钢琴的话，能够给孩子树立一个榜样，对不对？你自己去学钢琴，你的孙子孙女看到这个外公外婆爷爷奶奶也来学钢琴的话，那么其实呢大家一起来参与学习钢琴这个事情是非常美好的。
对不对？所以呢，今天呢，我们在这个乐唱组这个平台上做的一个钢琴普及教学工作，是为了满足我们中老年朋友的一个年轻时候的音乐梦想，我觉得也是非常开心非常的有意义的事情。所以呢，大家呢如果觉得喜欢郑老师的课程，那么可以点击屏幕参与我们的课程。每周三晚上7点钟小雨老师都会给大家上这个正式的课程。然后呢，这些都是我们往年的一些学员的这个展示你看他们用的也是这个电钢琴，看到吗？用的是电钢琴或者是钢琴都可以你们不管是电子琴还是钢琴都可以。所以有些同学会问老师，我这个是电子琴能不能学？刚刚我们已经说过了，电子琴、电钢琴、手卷钢琴都可以，好不好？那有些同学老师说，老师你这个不是钢琴入门基本功吗？为什么用电钢琴来上课呢？那么同学应该知道，我们现在上课是互联网时代，对不对？线上上课的一个形式。所以线上上课呢，我们用这个电钢琴它的拾音效果，大家通过这个手机观看的效果会更加清晰。所以呢，我们用电钢琴给大家上课。那么最常见的一些问题，有些同学可能会问说，老师这个零基础到底能不能学？同学们，零基础到底能不能学？你看今天你们这个来上郑老师的课程，小雨老师的课程，是不是也是零基础呢？是不是也是零基础？所以呢，你看今天这节公开课你学会了，并且能够听懂，那么后面正式的课程也是跟今天上课的方式是一模一样的，内容也是在今天的基础上延伸的一个内容。所以呢，有些同学会问说，老师，那这套课学完之后，我们能达到什么程度呢？那么我这套课学完之后，同学们，我们将学会至少2首曲子一首是我和你，然后呢，我们还能够学会大家非常熟悉的《我心永恒》这首曲子。好了，同学们，今天呢，我们这个购买的特惠价格名额不多只有20个名额，所以呢，今天我们助理老师看一看还有几个优惠名额已经报名的同学非常多非常积极，今天有一些非常多的新的学员已经报名参加了，所以呢，最后还有2分钟的时间，老师马上要下直播了，下了直播之后就恢复原价319，好吗，同学们？所以想参加的同学赶紧进行点击抢购。那么最后呢，老师给大家演奏2首你们非常熟悉的，一首是《献给爱丽丝》，一首是《童年的回忆》。第一首《献给爱丽丝》。好，第2首为大家演奏《童年的回忆》。
好的，同学们，今天我们这节课就先上到这儿了啊！希望同学们能够积极报名参加我们的课程，我们下次正课再见，好吗？同学们，我们今天就上到这儿了，同学们再见。